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快想星河的训练生周俊宇。除此之外，我还是一名业余的魔法师。对了，我最近学了几个让人变快乐的魔法，要不要看看？小周小周，快乐无忧。小周小周，请你喝粥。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来碗红豆粥吧。红豆粥会让你变得更加快乐。什么？会胖不吃？那我只能向你展示我的第二个魔法了。小粥小粥，在你四周，啪！青春制作人们，在以后的日子里，小粥会像夏天的蚊子、冬天的秋裤一样陪伴在你四周。青春制作人们，给我力量吧！现在是凌晨3:12，分享给还没睡觉的你一个世界上最温暖的地方——被窝。闭上沉重的眼皮，睡觉吧，晚安。大家好，我是李中田，预祝木星少年团周俊宇在《青春有你三》中取得良好的成绩。木星少年，新生向阳，加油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苏芒，预祝木星少年团的成员周俊宇在《青春有你三》中取得好成绩。木星少年团，新生向阳，加油！爱奇艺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